敦煌沙洲夜市，这不就是我梦想的地方吗？每晚都吃遍美食。进去瞧瞧，瞧瞧，就喜欢这烟火气，这肯定好吃啊！新鲜烤鱼45元一条，相当实惠。大家都吃着美食，我先逛一逛。锁定目标，一会儿来两串。忽然感觉有点像宫崎骏动画片里的感觉。要切开吗？要切开，你选一个。转转，锁定第二个目标。哎，你好。你好。我转来转去，还是要来一条烤鱼的。实在是禁不住这种烟火的诱惑，串串有了，下一步去侦查下一个摊位。敦煌夜市烤鱼。好了，我要忙一阵了，明天就要进入雅丹沙漠无人区了，先吃饱这顿再说吧，冒险继续。